阿公镇隶属于贵州省毕节市织金县，地处织金县西南部，东与熊家场镇接壤，南与白泥镇毗邻，西南及西与六盘水市六支特区新华乡相邻，西北与机场苗族彝族相为界，北接三塘镇，东北与少浦镇为邻，行政区域面积101.1平方千米。明代时期属的都泽西，1992年11月撤区设阿公镇，截至2018年末，阿公镇户籍人口为41221人。截至2020年6月，阿公镇辖7个社区、12个行政村，镇人民政府驻上寨社区。阿公镇境内山高坡陡，95%为